我回来了，我现在在艾琳的台北家。Julie 其实也已经是中年以上的老狗了，该说老狗有点不太健康。这次帮岳母大人订的洗衣机，新洗衣机是石头科技他们家的 H1 洗脱烘滚筒洗衣机。其实前就已经装好了啦，不过因为岳母大人他没有用过洗脱烘合一的，所以就要我来教他。应该是一键就可以搞定的事情吧。穿过厨房，到了，就是这一台。其实岳母大人他对干净的标准非常的高，尤其他有非常多件衣服。据说都是几千上万的，所以还是不敢在家里买那种洗脱烘，就怕把衣服烘坏了。但这次石头他们家的 H1 洗衣机有最新的分子3柔烘黑科技，据说可以在比较低温的情况之下，衣服羊毛啊什么的也不会缩水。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一台 H1 洗衣机的各种功能，然后能不能过岳母大人这一关吧。每次上来一定要喝岳母大人的精致咖啡，蛮平价的咖啡豆。这是星巴克吗？对，星巴克，真的，这个都可以在好市多买得到。老妈，你终于换新洗衣机了，真的期待已久。光看这个面板就觉得还蛮赏心悦目，而且你知道吗？而且很清楚。对，它这个是全彩的哦，全色彩的。然后晚上看的时候，它也会非常的清晰。重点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它的图示都非常大颗。你要洗衣就在洗衣。就是洗衣加脱水，对，那洗烘就是洗加烘，所以你看它时间就变得很长。就是我们老人家也不会说去摸索要按哪一个加什么杀什么。对，这很清楚，而且功能很多。你最贵的衣服就选羊毛。台湾人真的很爱穿羽绒衣，那我们就常常很怕说羽绒衣洗完了就会变形或干嘛。就它是这边还有特殊的一个专门洗羽绒衣的。洗被子就用家纺，然后洗羽绒衣。洗被子是用家纺。被子是用家纺。我当时订的时候我没有看就是家里面的环境，但是它其实蛮 fit 整个设计感的。对啊，我觉得也蛮漂亮的，看起来就很时尚感。我一来我就看到这个面板，就真的蛮喜欢。怎么样，高级感都起来了。对。而且呢，它这边下面这一个我也很喜欢，它这边是强化玻璃，就一般来讲很容易去这边开关嘛，所以很容易撞到。对。那它这个呢，外面这个有一个金属环的感觉，然后它上面凸出来，我觉得还蛮漂亮的。它除了面板大之外啊，就是你之前洗衣服不是会困扰说每次不知道那个洗衣精要加多少？对。我跟你讲，它这次有智慧投放的功能。哦。你只要洗衣精就是加满。就把它加一个整个槽之后呢，它每次就会很智慧的根据它洗衣服的量，然后去投放它洗衣精的数量，再也不用加洗衣精了。哦，我们也不用去担心说多少衣服要放多少。对，没错，就是这样，超简单，真的蛮智慧的。对，然后它是10公斤的，我原本想说就是10公斤的 size 会不会对家里面比较小，因为家里面也没有小朋友嘛，然后我想说现在台北的家就是老弟。对，还有我，还有 Cherry 没有穿衣服。对，所以如果再更大型的话，好像就也还好。但这一台就是它的被子可以塞得下，然后一般家里面用的衣服也可以去洗，而且重点是这个 size 一机就搞定洗脱烘，我觉得非常划算。先问一下老妈哦，那个旧洗衣机你用起来有什么样的问题？就感觉时间比较长，我每次都要自己再去设定那个脱水的时间。跟洗衣的时间这样，那时候的功能应该没有现在那么齐全。对，现在一键全部搞定。对啊，那一台最主要是它没有烘干的功能，所以我们又自己买了一台。对，哇，那这样很麻烦。我记得那台就是已经洗到会摇晃，然后半夜的声音还蛮大声的，对不对？而且我很急着要换洗衣机，是因为最近就是梅雨季也快到了，所以你看哦，像台北啊就很常下雨，所以如果你的衣服放在外面晒的话，刚好家隔壁那个豪宅大楼开始在那边施工了，所以就觉得说看着这个衣服在外面晒，就是晒也晒不干，然后又有空的问题，衣服就直接丢进去，洗烘完之后，它衣服出来自动就是干的。你讲到这个，我才想到，我以前有时候在外面啊，然后按了洗衣，然后又想说，要赶快回来晒。不然的话放久了会臭臭的。现在有这台，我就不用赶着回来了耶。不用，你出去跳舞吧，出去玩吧。而且呢，昨天晚上我偷偷把你最贵的衣服全部塞进去了。我现在真的有点剉咧蛋。老妈现在很好笑，她想要去拿她衣橱里面最贵的几件衣服。对啊，这件怎么样？大概13年前买的。13年前，那时候就买7000多了。那它是羊毛的，对不对？对，它有70%
76%，你烘的嘞？对，而且是日本制的、你烘谁的呢？这么久了还没有变形哦。其实啊，我查了一下，不只是羊毛，就是只要是纯的棉，就是也是温度高的时候也是会缩水。我真的很常在 Uniqlo 买袜子，然后我以前都会烘到就是整个缩水变小，那后来我才发现，原来他们的这个棉呢是80%，难怪我用烘干机的时候我用力烘就真的缩水了。它原本真的是长得一样的大小，然后呢，这个缩进去，我也觉得很无奈。那我们来看看这样洗完之后怎么样。外套看一下，外套看一下。对，最主要是这件有羊毛的成分75%，这个是烘过的哦。对啊，这个烘过的，很厉害。有过关。而且也没有皱，然后 size 什么的也蛮 OK 的。12年哇，12年前买7000多，对，那现在价值应该已经1万多块。如果可以这样计算的话。真的不错，真的不错。对，这个真的有过关呢。然后这一双呢是 H1 洗完的，那下面那双是新的，还没有拆封，赞呢，那效果真的很好。我刚才超紧张的，为什么？对啊，你那种很贵的衣服，你昨天还呛我说，我也很紧张，好不好？如果出来缩水的话，你要把我掐死。你知道吗？一般的洗衣机啊，就是它烘干的技术大概分2种，一种是冷凝，一种是热泵。比较便宜的冷凝技术的烘衣机，它大概其实1万出头就有了。虽然冷凝技术比较便宜，但是呢，它的温度就是桶内的温度就会到90度到100度。这就是为什么羊毛啊或是棉，它会说不要进烘衣机里面去烘的原因。低温烘的话，就是它的温度又太低，可能会烘太久或烘不干。那热泵型的烘衣机，它虽然比较不伤衣服，然后效果也很好，可是你知道吗？那一台价就要5-6万起跳。那 H1 他们有独家的分子筛黑科技，分子筛。分子就是颗粒很小的分子，然后做筛选的意思。对，它会在70度C 的情况之下，用干燥的空气把衣服的水分全部都带走，所以它就可以达到低温，然后柔烘，再加上滚筒，它其实真的比较不会让衣服皱皱的。对，记得之前你那个直筒洗衣服的时候，你不是都会觉得它会打结？对，然后晒衣服超难的，你要整个拿起来，那你就觉得那一件一件都要把它抽出来的感觉。H1 不会，滚筒式真的比较不会，我觉得真的有 CP 值，感觉就很高级。台北房价很贵，我那个阳台寸土寸金，一坪多少钱？对吧？然后这个 size 放在这边，然后如果家里面是比较小资家庭的，其实也很适合。其实我觉得像这个 size 的话，就算3个到4个应该也没3-4家庭对都 OK。觉得连我这种老年人好像都可以很轻易操控的感觉。好，那你接下来就用个2-3个礼拜，然后我们再来看那个你有没有更长期的一些心得。好。妈妈前天洗的衣服忘记拿出来了。对呀，来现在看看情况怎么样。但不用怕，它有24小时的智能脱管。你看以前的洗衣机是不是就是闷久了就会有那种霉味，会担心。它24小时智能脱管呢，它还会有自动在里面开风扇通风。你看，感觉还不错。完全，而且不会很皱，然后不会有味道。真的耶，对，真的很棒。智能这个东西对长辈来讲会不会是一个障碍啊？会啊，听到就觉得很可怕，好像又要学什么东西一样。各位厂商那个文案写智能的话，要小心对长辈并不是加分。对我来讲，有时候我要客制化设定一些温度啊，或者是转速，然后洗清，甚至是预约的时间，我都可以想要客制化的操作。但它同时也可以非常的简单，你要只洗衣服呢，或者是你要洗加烘都可以。像我常用的一个功能就是预约功能，对比方说像我们家里面因为有开电动车嘛，所以我们其实时间电价。那当然太半夜会吵到邻居不好，但是呢我经常会在就是中午的那种非尖峰用电的时段预约让他在这段时间洗衣服。对哦，对，都没有想到这个。那其实这台洗衣机它也可以连 WiFi， 然后呢我们用手机的 App 里面就可以直接对它进行操作。就比方说我衣服丢进去，然后我就出门了。这个时候呢，我只要打开我的 App， 然后在外面就可以直接对它进行操控，叫它现在开始洗脱烘，或者是在 App 里面预约时间，然后或是对它做一些客制化的设定，这都可以。不过老妈你应该是比较少用 App， 你就直接过来操作。
我觉得直接操作好像比较放心一点。没关系，反正这个时候，这时候 App 就很好用啊。我就算回台南，我这用 App 里面就可以直接帮你操作洗衣机。哦，还可以远端操作。我可以远端帮你 debug，帮你操作，很方便。真好。你不觉得这台各种功能都跟以前洗衣服的习惯有不一样？真的，我以前只知道说就是把它放洗衣机，然后就是等它洗完了，然后要记得来晒衣服。你看流程很多，你知道洗衣机的滤芯要换吗？要洗吗？要清洗吗？滤芯？对，洗衣机的滤芯不是只有水槽而已吗？不止，它里面有一个就是基因延续的滤芯。对，这个我不知道。定下拿出来洗，哇，这个如果很久没清的话，它可能会通风啊，或者是棉絮阻塞，所以它里面的衣服就比较容易发霉。H1 它有毛絮自清洁系统，就是说你不用去定期更换它的滤芯，或是把它拆下来去做清洗，它自体就可以做清洁了。那它是要按哪个键呢？不用按，也不用按，不用按，智能的，真的，它这么方便。以后我不用再用水槽清洗水槽那个功能嘛？是这个意思吗？很久一次的清洗还是要一个键就搞定了，一个键，你不用拆下来。你看这边有一个桶槽清洁，对。你只要1-2个月，然后这边按下去，它自动就会把它的桶槽做清洗清。哇，真好！你也不用找技师来帮你清，都不用，就按下去。我觉得桶槽清洁跟这个棉絮滤芯自动清洁系统还蛮重要的。对，尤其你看我们家有养 Cherry。对啊，那有的时候衣服就会越洗越脏。对啊，而且不清洁的话，对，毛发真的是会比一般的还多，而且那个宠物的细毛是非常多的，所以它有这种自动清洁的功能，我觉得蛮重要的。对啊，而且它有10年保固。10年保固啊？对，它的马达还有它的分子塞模组，就是它烘衣服的那个效能，这2个系统呢都是有10年的保固。讲到 Cherry， 其实跟我们家有养小孩一样，就是我们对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的是不是有杀菌啊，然后它是不是真的可以清除这些污垢的效能还蛮重要的。因为狗狗有时候在外面搂舌，真的会比较容易脏。对，而且它里面的狗狗会有一些体味啊，就真的会影响到衣服，就很麻烦。之后你一些衣服如果被Cherry弄脏，你还要特地手洗，对不对？对，没错。H1 它还自带有 UVC 和高温煮洗的功能。UVC 就是用紫外线的方式去做杀菌嘛。因为狗毛啊，或是衣物的死角可能比较多，那高温煮洗的话，就可以用比较高的温度去把衣服的病毒给杀掉。我原本想说老妈会不会觉得太复杂，但我觉得还好哎。对你知道吗？我觉得 H1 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功能非常的齐全，而且也非常丰富，但是同时又可以让你这个长辈用起来很简单。对。好像就是说按一键就好了，真的洗衣不再是让你觉得很头疼的一件事情了。还有以前一个大的洗衣机，然后要一个大的烘衣机，然后现在不用，现在不用，全部一台就好了。真的很方便，然后又真的很省空间。对，剩下的空间就可以铺草皮了。不晓得大家现在家里用什么样的洗衣机，然后对这样子智慧功能这么齐全的洗衣机有没有兴趣呢？可以推荐给大家。过关。好了，那我们就下部影见啦，拜拜。拜拜。补充一下，石头他们最近的母亲节优惠，如果你有入手洗衣机的话，真的超划算。在5月11号之前买全世界洗衣机，登记就送16寸的循环利扇。那如果买大容量的洗衣机的话，还有送手持的 H5 吸尘器哦。这个优惠真的很划算。如果最近想要入手洗衣机的话，可以参考看看哦。